如果要问哪度的人食猪杂最有经验，茂名佬当之无愧。茂名的猪杂汤啊，就连茂名本地的猪都喜欢吃的。首先标准的猪杂有什么呢？猪脚沙啦、猪肝啦、粉肠啦、猪心啦、猪腰啦、猪脷啦、猪连铁。如果需要猪欢喜的话呢，就要头晚和猪肉荣预定，如果不是他会留回自己用的。这些猪杂要提前分类的，因为煮的时间不一样。怎样分呢？隔沙、猪心、连铁放一个碟，另外猪肝、粉肠、猪腰、猪脷放另外一个碟，跟住先嚟腌一下佢，落少少盐、胡椒粉、生抽、花生油，捞匀佢，腌十分钟。所有嘅猪杂都系咁样腌。我哋茂名嘅猪杂汤饮料就好简单嘅，三条姜丝、四粒蒜头、五滴花生油、半羹生抽，搞掂，简简单单先系至美味。跟住落嚟起煲烧水。落几条姜丝，先将隔沙肉、猪心同埋黏铁倒落去煮，咁样个汤先会鲜甜嘅。煮滚五分钟之后，再将另外一碟嘅猪杂倒入去。煮滚之后，一定要落一斗车嘅枸杞叶，冇钱买嘅去偷去抢都要放，因为冇佢系冇灵魂嘅。最后落少少盐调下味，就大功告成啦！猪杂香脆爽口，啖汤清甜鲜美，配上一碟捞粉，这个就系我哋茂名人最惬意嘅生活啦！